好嘛。对了，你现在怎么还在戴这种普通的口罩？你看戴上去啊，勒耳朵、卡鼻子，两边还有2个大洞，对自己不安全，对他人也不安全。像你们女生戴着啊，还沾口红、沾灰尘呢。嘿，您别说，还真是哎。来，这个是我在下方小红书抢的，专门为夏天设计的口罩。小猫咪的造型戴上去时尚又可爱，3D 立体的剪裁，戴着不卡鼻子、不勒耳朵，夏天戴着舒适透气还不闷热，关键是我们女生戴着不摘口红、不化妆。你尝一下，这口罩戴起来舒适透气不闷热，颜值还这么高，一定不便宜吧？这个呀不贵的，现在点击下方小黄车啊，9块9 30个，还给你包邮呢。来，这些你拿着用得着。谢谢刘总。刘总，你要的项目